今天是海峡群岛国家公园之旅第二天，那我们昨天露营的地方离下船点只有 0.3 英里的距离，所以不用扛你的露营器材太远。那岛上由于食物比较缺乏，很多动物都有侏儒化的现象，尤其在露营这一区，你可以看到很多 Island Fox 走来走去，非常的小只，很可爱，一直想要抢你的食物吃。那我们今天会去走几个登山步道，会去看几个峡湾，然后我们吃完早餐之后就准备出发。那我们今天第一个景点要去爬 Kevin Point， 从高速看一个海峡。那可以分享一下这个岛的一些历史故事。它在很久很久以前是一个巨型的放牧场，主要是养羊的。然后因为畜牧业非常破坏了生态环境，这里很多动物啊植物都濒临绝种。后来把土地卖给国家公园之后，他们就重新启动保育计划，才变成现在我们看到的样子。生物多样性非常的丰富。后面这个就是我们昨天下船的港口 Scorpion Anchorage， 然后你可以看到岸上有很多人准备要去凯亚克了。这里就是我们第一个要看的景点，叫做 Kevin Point， 就是后面这个峡湾，非常的漂亮。我们现在就继续沿着海滨走，一路上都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峡湾。你觉得好看吗？很漂亮啊，都看到我们昨天划船经过的地方。我们再来要去看 Potato Harbor， 它是一个 U 字形的峡湾。
我们身后这就是 Potato Harbor， 那在这里可以看到非常清澈的海水，可惜并没有路可以走到它的沙滩边。那我们就准备回去搭船，要回美国本岛啦。我们现在已经回到港口，要等船，但是还有大概一小时的时间，所以我们决定先来吃一包泡面，肚子太饿啦。那我们回到美国本岛啦，就要在这里结束海峡群岛国家公园二日游。那其中最特别的就是可以在海上划kayak，可以近距离欣赏沿岸地形还有海洋生物。那国家公园五个岛之间并没有任何交通方式，到其他岛唯一的方式就是回到 Ventura Harbor 再搭船出海。那下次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再去参观其他的岛。那我们就下次旅程见啦。